喜千英，五代李煜。晓月坠，素云微，无语枕频栖。梦回芳草思依依，天远雁声稀。啼莺散，余花乱，寂寞画堂深院。片红羞扫尽从衣，留待五人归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拂晓的月亮坠下蓝天，夜空云雾已经微淡，默默无语已在枕上，梦醒仍恋芳草绵绵，雁声消失在遥远天边。啼晓的黄莺散去，零落的飞花很乱，只留下寂寞画堂深深怨。任落红遍地羞扫他，留待跳舞人回归当作地毯。